全都是这样的小鱼。这个鱼长不大，就这么大，太多了。现在这个潮水还在退啊，再等一会的话就可以赶海了。这个家伙自己卧着呢。我操！啊，你自己按吧，软壳的，哇，太难了，是个软皮蟹啊！啊，这不好意思啊，我真不知道你是个软的，你自己按上吧啊！太难了它。哇塞，这个海胆壳够用啊！现在身上还有这么多刺，会扎人啊！里面没有肉了，哈哈，拳头一样大的海胆。见过吗？我以前都捡些小的。这个回家把这个刺清理的话，这个海胆特别漂亮。这个海胆壳，这个没有肉，咱也得拿回去啊。这种把刺弄好了，特别好看。看这个带鱼多么听话，它知道我要来赶海，自己挂在这里晒成鱼干了。这个带鱼不大，都晒身上都起皮了，能看见吗？这个肚子还破了，锃亮的，就喜欢带鱼这个颜色。拿着吧，这个也干了，成鱼干了。又来好玩的了，这东西跟个那个银耳似的，我说。哎呀，这边脆的，比较好玩这东西。这就是一沙子，跟沙子一样，看见了吗？里面都是成分的话都是沙子，沙子居然能形成这东西，特好玩啊！嘎嘣嘎嘣的，喜欢听这声音。这个皮皮虾这个洞，这个应该是出口吧？哇，这个皮皮虾要是在家的话，可不小啊！嗯，哦，在那儿，不是那一个，是这个，那又是另外一个啊！哦，不对，哇，天哪！31听这是，这是2个洞通一起，3个眼儿。这个皮皮虾厉害啊，是个大货。哎，大家，哎呦，又要回去，别被它扎着。一般的话，这个皮皮虾都是2个窟窿，它这个家伙居然还弄了，哎呦，又进去了，不小心进去了。还整了3个洞，算了，哎呀，哇，这个拿的时候得这么拿捏它，要不会扎人呀。这是个什么鱼啊？这应该是个小鲳鱼啊。哎呀，这个好，这个鱼刚才会说话呀，呱呱的，听见了吗？讲2句来。还真听话，这鱼啊。看它这么听话的份上，回头给它放了。这种鲳鱼的话，应该也养不活的。哎呦，先给它放桶里啊，这地方水太浑了。太谢谢我了，会说话的鱼啊，厉害。哼，但是我听不懂啊。先给它放起来。这是个皮皮虾吗？是的，老虎蟹。要不一起来吃这个？回家吃吧。海边人这个吃泡面多任性。有这么大一个螃蟹煮着一点面，怎么在这海边吃饭呢？